好，那我们接下来讲颌骨诊断哈。那颌骨诊断的部分呢，我们先来看左手啊。记得我们刚才讲过的哈，在课程上讲过的这个所谓的脑的部分，就是所谓的中医讲的旗骨端，也就是第一跟第二掌骨关节交缝点上下，在穴道上叫阳溪上下这边，这个是脑。但是我们说过，这个部分目前可以不用管它，因为它不够精确。因为你没有办法在这边摸的时候摸出它是大脑、小脑、脑干，所以没关系，你就大概知道就好。那接下来颈椎在什么地方？在交缝点，也就是所谓的拇指跟食指第一掌骨跟第二掌骨交缝点，这下面也就是脑点的下面，这是颈椎。接下来往下一点，在胸椎，记得课程上讲过的，它在第二掌骨的沿线这边，好，这是胸椎，这里是腰椎。好。那这个在尚宇老师的那个就是课程当中他会告诉你说，这个往上是膝盖，往下是髋部，但是这个不重要，因为其实你分不太出来，所以你大概知道就好。那接下来这边是不是颈胸腰？那这里就是小肠点，这里就是大肠点。那我也说过这个不重要，因为这个东西在歪点的时候我们会再教的更详细，这样了解的意思了哈。我们最后再讲一次。这个第一掌骨跟第二掌骨旗骨端的上下阳溪穴上下，这个是脑，在这个前缘的部分是颈，紧接着脑点，沿着第二掌骨胸，再往下是腰，腰往上膝盖，往下髋部，在颈跟胸的中间这边是大肠，更正小肠，这个是大肠点。好，这样了解了吗？好，那各位，我们现在要开始来做一下实际上 YNSA 怎么做。这个治疗方法的部分首先呢，第一个，尚宇老师都是让我们跟病患做面对面，跟一般传统中医诊所或西医诊所是90度不一样，面对面我们才可以诊断出来。好，那首先呢，我们刚刚是教过了所谓的颌骨诊断跟手掌诊断，那这时候就有人会问说，我今天为什么要诊断？那还有什么叫 rule out？OK， 那我现在跟各位示范什么叫 rule out， 示范完了以后，我们再做治疗。来，首先我们先请病患双手打开 ，OK， 照刚刚看是右边比较淡。接下来我们来摸两只大脑 ，OK， 病患是没有感觉的。这时候你要问病患会不会痛，如果他说会，代表说就是这个是我们施术的位置，这在书上也有讲。假设今天看两边右手会痛嘛，对，所以右手会痛，那我们就针灸右边。那我今天这颈椎，我现在摸的是颈椎哦。颈椎对应到的 A 的部分，颈椎对应到哪个点？对应到 A1 到 A7， 所以我今天帮病患做施术。假设 A1 到 A7， 我开始摸要怎么摸？很简单，记得不是用指甲前侧，是用所谓的指甲跟所谓的就拇指的那个外侧指甲跟指缝肉的这个地方交接这个地方，我现在摸这个地方。那这样子往下画，你去发现，在摸 A 点的过程当中，如果你发现有个地方摸起来有点圆圆凸凸的，或者甚至像一个凹槽一样，病患说有点痛的时候，这个地方就是对的。好，再看一次，我今天用这个拇指跟食指这个交缝点这块肉，轻轻的去摸，不要太用力。当你感受到说这个地方有一块凹凹凸凸、凹凹的，或者凸一块，或有点凹陷处，摸起来像沙子一样，这样子这就是所谓的 key point， 这是我们要的 tender point。好，这个时候如果你不相信，你回去自己试的时候，当你今天右手按了这个 tender point， 你再请病患摸这只手，你会发现按下去的时候，我这里颌骨点摸的这个 tender point 紧紧的感觉会消失。这个病患说会痛的地方，如果你现在按这边的话，这个所谓的你病人感觉到痛感，跟我们医生摸到的这个紧绷的感觉，一条阴影这种感觉是会消失的。那这就是所谓的为什么要 rule out。OK， 好，那我们现在放开，又会回来。这就是所谓的为什么今天要 rule out。那你会发现，我们是在课堂上讲说，我如果今天要针灸颈部的问题，那我用所谓的，我到底要针灸 A、B、C、D 点哪个点？我到底要针灸前面的 A 点，还是后面的 A 点，还是左边，还是右边？这样我们就有4种组合。那我4种都针灸的话，我不会直接针灸肩膀比较快。这个我在课本上也有讲，在我们前面讲义也有讲。那这样子就知道说为什么要 rule out 了吧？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在教颌骨 rule out 的部分是比较重要的。那我们经过这样做，我们是不是诊断了以后就可以节省很多时间去摸那个点？你也不用像推土机这样推来推去。
只要就这样摸，效率就会高。好，以上就是为什么我们要 rule out 的原因。接下来我们要治疗的是所谓的用 1SA 治疗的方法。首先呢，我们照我们颌骨诊断教你的方法，我们先看刚刚是不是说这个地方左边先针灸 ？OK， 我昨天按到 tender point， 这边摸起来有点紧紧硬硬的。那接下来我刚刚说过了，我们要在病患的 A 点去做刺激，因为颈椎对应到是 A 点嘛，所以你要注意的是 A1 到 A7 的位置。我们先找